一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各位好，这里是一星期一本书，我是林静。今天要和你分享的文章，结婚一定要看看家境。看家境不是看他是否有钱有势，而是看他家人的为人处事、生活方式和家庭氛围，因为这些与他的人生密不可分，与你的生活将有关联。父母的生财之道决定他的挣钱能力。恋爱时风花雪月可餐，婚姻中柴米油盐度日。从恋爱到结婚，海誓山盟的爱情必将落实到一日三餐的日常。婚姻里纯真的爱情要用足够的物质来保鲜。如果你的男友出身一般，但父母仍勤恳工作，知足常乐，这样的家庭可嫁。因为踏实和乐观让人富足，他也会屌丝逆袭。如果你的男友家底殷实，但父母投机倒把，唯利是图，这样的豪门别进，因为奸猾和势力使人堕落，他可能坐吃山空。俗话说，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儿子会打洞。父母的工作态度及人生价值观对一个人会有不可或缺的影响。暂时的贫穷不可怕，只要心怀梦想，勇往直前，日子总会变得热气腾腾。可怕的是不知上进且心穷的男人，哪怕陪他颠沛流离，也看不到黎明的曙光。父母的相处方式感染他的待妻之道。称心如意的婚姻，两个人在相持相携中白头幸福一生；事与愿违的婚姻，两个人在斗嘴打架中衰老折磨彼此。你和他将来会是哪一种夫妻？他会是好老公吗？看看他父母的日常就知道了。你一定听过这个故事，周围所有人都说他配不上他。女生去见男方父母，饭桌上男孩父亲为母亲夹菜剥虾的那一刻，她决定嫁给男孩了。因为他父母的恩爱让他看到了他们以后的甜蜜。你也肯定听说过这个例子，周围所有人都说他配不上他。女生去见男方父母，饭桌上男孩父亲吆喝母亲添酒加菜的那一瞬，他突然就决定和男孩分手了。因为他父母的不平等让他对夫妻尊重丧失了信心。家是一个人的归属地，父母的相处方式会在潜移默化中改变着一个人。若他的父母相濡以沫，他对你的爱自然也会融化在一日三餐里。若他的父母关系不和，他也不会成为爱护你的良人。父母关系和睦的家庭才会积攒更多的福气。父母的处事之道影响他的人品性格。恋爱是被对方的优点吸引，结婚是对对方缺点的包容。美满的婚姻从来不是要求对方为你改变，而是自愿接受对方本来的样子。你能接受他最真实最自然的样子吗？去看看他的父母吧。同事小爱和我哭诉，上周两家父母因为彩礼的事儿没谈拢，原本定好的礼金男方临时说家里困难，直接减了一半不说，还让女方陪嫁一辆不低于20万的车。更气的是男方父母逢人就说，反正他跟我儿子谈了好些年了，基本上都定下来了，给点钱意思意思就行了。本以为熬过了两个人的小打小闹就好，没想到即将步入婚姻的时候，还要忍受整个家庭的人情琐碎。而一味的退让与宽容，换来的却是男方家的得寸进尺。想起和男方谈恋爱的那几年，逢年过节都会打马虎眼凑合过，名曰省钱，实则抠门。现在啊，双方这么一闹，自己的心也渐渐凉了。所以说，嫁给一个人之前，先看看他的父母。如果他父母吝啬抠门，那他可能也喜欢斤斤计较；如果他父母忠厚老实，那他一定也耿直善良；如果他父母左右逢源，那他可能也是个社交达人；如果他父母自卑怯懦，那他很可能也有社交障碍。父母的家庭氛围决定他的生活方式。常言道，爱情是两个人的事，婚姻是两个家的事。一个女人不仅是嫁给一个男人，也是嫁给一个家庭，嫁给一种生活方式。如果她的父母开明讲理，不干涉儿女的生活，给他们充分的自由；如果她的姊妹善解人意，不逃避家庭的责任，为彼此分忧解难；如果她有一个父慈母爱、手足情深的家庭，那就嫁了吧。
家和万事兴，一个和美的家庭一定会给你安稳的生活。天长地久的婚姻从来不是两个人的相濡以沫，而是两个家庭的齐心协力。好老公从来不是调教出来的，而是家庭熏染出来的。所以谈婚论嫁时，一定要看看对方的家境。好了，今晚呢和大家共同分享到的文章到这儿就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收听，是林静，我们下期再会喽。